美国顶级传染病专家安东尼·福奇近日警告说，如果秋冬季节采取的防范措施不当，美国新冠死亡人数可能将达到40万。福奇这样的预测结果是否真的会出现？为什么科学界专业人士的意见无法阻止美国疫情的蔓延态势？来听总台环球资讯广播记者尚娟带来今天的环球深观察。当地时间10月6号，美国顶级传染病专家安东尼·福奇警告说，如果秋冬季节采取的防范措施不佳，根据模型计算显示，美国可能有30万到40万人死于新冠。8月底以来，全美新冠疫情比7月中旬峰值时期趋于缓和，但自9月中旬起，美国疫情又有抬头趋势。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最近一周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和死亡病例数均呈上升趋势。超过20个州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上升，其中10月2号单日新增确诊病例50160例，这是继9月25号之后，美国单日新增病例再次超过5万例。死亡病例数方面，美国累计死亡病例9月22号超过20万例之后，每周平均单日新增死亡病例数维持在700例左右。不过在9月30号，疾控中心报告单日新增死亡病例超过1000例，截至10月7号，美国已经报告超过750万人确诊，21万人死亡。疫情在儿童和年轻群体中的传播速度也引发关注。美国儿童科学会和儿童医院协会联合发布的最新报告显示，自新冠疫情爆发以来，美国已有超过62万名儿童确诊感染新冠病毒，且近期儿童感染病例数快速增加。美国高校则已报告超过13万例新冠确诊病例和超过70例死亡病例，其中大部分确诊病例是秋季复学后报告的。另一方面，与白宫相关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呈现上升趋势。据 ABC 新闻7号报道，该媒体获取的一份政府内部备忘录显示，最近几天与白宫相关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已升至34人，确诊者包括白宫工作人员及其接触者。另据报道，美国海军陆战队7号宣布，海军陆战队助理司令2号军官盖里·托马斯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症状很轻。此前2天，美国海岸警卫队副司令查尔斯·雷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随后，五角大楼高级军官集体隔离，与雷有过接触的高官已进行了病毒检测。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国际战略研究所副所长苏晓辉表示，从当前数据来看，美国疫情确实非常严重，福奇的预测并非耸人听闻。其实现在呢，应该说美国多州都已经开始关注到疫情反弹，而且呢是进一步恶化的这种危险的态势。目前的美国国内呢有25个州已经出现了疫情这种新增确诊上升的这种态势。那么有一些州呢，每日的这个新增的确诊的病例在这个1000例或者是2000例的这样的一个水平，已经引起了美国地方政府的警惕。那么现在美国国内呢，只有夏威夷州、艾奥瓦州和这个南卡3个州，在过去的一周呢，疫情是呈现出这种减缓的态势的。其他各州呢，从目前来看呢，疫情防控的压力还是非常大的。那么现在大家也知道，美国国内的疫情防控的态势，从这种感染的基数来说，有一种积重难返的态势。所以此时呢，在这个疫情防控的方面，应该说是这个逆水行舟，不进则退。那么如果呢再次出现感染人数上升、疫情加重的这样的一些态势，那么会为呢美国呢最终控制住疫情、打赢这一场抗疫的战争带来更多的压力，甚至呢可能会产生更多的不确定性，让这个更多的民众感染，会让更多的生命逝去。这是当前的美国国内自身已经观察到的一个非常危险的现象。福奇对于美国当前疫情感到非常忧虑，他强调，对于大多数美国人，需要到明年夏季或秋季以后才有机会注射疫苗。福奇表示，大家应该遵守科学，遵守基本的防疫措施。有一些事情是我们大家应该遵守的普遍原则，那就是戴口罩，避免大规模的聚集，保持距离，尽量在户外活动而不是在室内，勤洗手，无论你是谁，都应该这样做。在上月美国参议院举行的一场听证会上，福奇表示，如果遵守这些科学的防疫措施，其实可以拯救更多美国人的生命，真正阻止疫情的爆发。
我不后悔说，我们本可以真正阻止疫情爆发，唯一的方法，我想说就是关停。我的意思是物理隔离和我们提出的各种建议。但专家提出的科学防疫措施并未得到推行，美国许多民众对政府的防疫表示不满。英国媒体6号援引一项跨国问卷调查的结果报道说，今年6月在19个国家展开问卷调查，以评估民众对各自国家应对疫情的满意度。问卷中包含10个必答题，涵盖政府在疫情期间对民众生活提供帮助、信息数据公开透明、病毒检测技术、个人防护设备、弱势群体保护、心理健康咨询、与国际卫生机构合作等10项政府关键职责。调查结果显示，美国仅排名第9，与美国大国地位不符。随着疫情反弹，越来越多的专业人士呼吁要反思防疫政策。近来，美国波士顿地区确诊人数上升，很多学校关停。当地一家医院传染科主任丹尼尔博士说，波士顿地区的感染率飙升至4%以上，值得关注。我认为市长和所有人都应该再看一下，我们在重新开放方面正在做些什么。我们应该思考可以在当地采取哪些措施来更好地控制疫情。科学界专业人士的专业意见无法阻止美国疫情的蔓延态势，问题的症结究竟在哪里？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国际战略研究所副所长苏晓辉表示，政治不要再凌驾于科学之上，才是美国缓解疫情的正确之道。确实呢，我们会看到呢，当前在美国国内针对新冠肺炎疫情的蔓延，应该说呢，很多人都在进行反思，很多的民众呢也在对这个政府所发挥的作用提出了质疑。那么从近时期美国的一项民调看出呢，美国国内有56%的民众，也就是超过一半的民众认为呢，政府应该对这个疫情防控不力，要这个承担责任。那么同时呢，也看到呢，有大概55%的这个受调者现在已经不相信白宫所发布的疫情防控信息。那么同时我们观察到呢，科学界的人士呢也在不断的提醒，当前的政府仍然没有采取有效积极的防控措施。在有这么多的人，包括民众和专业人士提出了担心和质疑的同时，确实呢，美国的政界、美国的高层在这个疫情防控的方面，一方面呢缺乏政策，另外一方面呢有一种更加危险的动向，也就是在这个疫情已经攻破白宫呢有这个多名人员受到感染，那么同时呢，美国的军方呢也在进行隔离，那么也有确诊的病例，这样的一种背景之下，那么似乎呢，在这个大选的背景之下，美国政客所考虑的仍然是如何来压制疫情在美国国内在这种政治层面产生的影响，以这种掩耳盗铃的方式来这个试图为选情进行加分，而不是把更多的精力投入到这个抗疫的活动中来。那么尤其是这个美国高层，包括这个美国总统近时期他在这个自己染病的情况下所做出的一系列的举动，在专业人士看来是这个让民众有了更多的这种误导的信息，是让民众呢对这个新冠肺炎疫情减少这种重视的程度，甚至可能因此呢造成更多的这种感染的病例。所以现在呢，美国国内的专业人士、科学界正在发出警告的信号，希望呢这个政治不要再凌驾于科学之上，使美国国内的疫情更加积重难返。好的，以上就是主播阳光潮玉为您带来的7点第一资讯的全部内容。稍后8点的第一资讯节目当中，主播任玉家军将带您关注更多新闻。来看，近日在美国总统特朗普身边一个非常重要的拎包人确诊感染了新冠病毒。虽然他的职级不高，但他在手中有着末日工具之称的核足球。美媒推算一下，从打开核足球到核弹的发射只需要5分钟时间。核足球护卫确诊。特朗普感染新冠肺炎后，白宫愈来愈多的人确诊。7号，2名特朗普随身军事人员被曝感染，包括来自海岸警卫队的35岁少校麦卡龙。虽然职级并非很高，但他职责重大，是特朗普身边的核足球护卫，负责拿着核足球贴身跟随总统。美国总统的核足球是什么？所谓核足球只是个外号，其正式名称是总统紧急手提包。从外形来看，它是个不起眼的黑色手提包，但这个手提包却可以启动美国的核武库。How does it compare to this? Bigger, heavier? It's somewhat longer, a little bit wider, and somewhat heavier. 皮特·梅兹格曾在美国前总统里根身边担任了3年的核足球护卫。他说，这是一份压力巨大的工作，需要保持高度专注。
收到警报和执行命令之间的时间间隔非常短，必须时刻做好准备。核足球护卫由5名军事助手轮流担任，这些人是从美国海陆空军以及海岸警卫队中千挑万选出来的，包括此次感染的麦卡龙，每人都必须经过严格的背景审查。执勤时，核足球护卫要紧紧地跟在总统身边，吃饭睡觉也要带着手提包。与影视剧中的描述不同，核足球里并没有什么红色的大按钮。美国前军事办公室主任比尔·格里曾在自己的书中写道，核足球内装着4件物品，第一件是一本黑皮书，里面列出了在遭到核攻击的情况下，美国可以采取哪些报复性核打击。第二件是一个记事本，记录着秘密掩体的位置，在紧急情况下，总统可以进入掩体。第三件是一个文件夹，记录着紧急广播系统的使用流程。第4件是一张小卡片，记录着验证码，用以验证启动核武器的是总统本人。英国《太阳报》曾披露，与核足球一起的还有饼干。饼干也是一个外号，它是一块信用卡大小的塑料片，美国总统会一直随身带着。饼干里储存的是授权美军发动核打击的密码。自1962年古巴导弹危机以来，饼干和核足球就一直伴随美国总统左右。最开始是因为美国前总统肯尼迪希望找到一种方法，确保五角大楼能够知道他下达了攻击指令。从那以后，只要美国总统离开白宫，核足球和饼干也会跟着。不过2010年，美国前总统克林顿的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休谢尔顿将军在他的回忆录中称，克林顿的饼干一度失踪了几个月。他在书中说，这是一件大事，一件非常大的事。美国总统怎么发核弹？如果美国总统决定发动一次核打击，是什么样的情形？美国彭博社介绍说，事实上，发射核弹的过程远比按一个按钮要复杂。首先，总统必须与一群军事及非军事顾问商讨计划，这群人包括五角大楼的作战部副部长以及美国战略司令部领导人。会议可以在白宫的战情室进行，或者总统也可以通过安全线路参加。一些顾问可能试图改变总统的想法，甚至以辞职来抗议，但是最终五角大楼必须执行总统的决定。下一步，总统将会下达发射命令，但是五角大楼必须先核实发布打击命令的人是总统本人。身处五角大楼作战室的一名官员将会念出挑战码，总统找到饼干，从中找到与挑战码相对应的回复码，编码符合之后，发射命令就会发出。作战室会准备好一条信息，其中包括作战计划、发射时间、识别码，以及在导弹发射之前对其进行解锁的代码。这条信息的长度只有大约150个字母，它是经过编码和加密的，并被播送给发射人员。到这一刻，距离最初的电话会议可能只过去了2-3分钟。几秒之内，一艘潜艇以及分布在不同地下堡垒中的5组洲际弹道导弹的发射人员将会收到发射命令。他们打开保险箱，将自己手上的密封识别系统码与作战室发来的命令进行比对，这将会确认命令的真实性。如果代码相符，发射人员就会将作战计划数字输入发射计算机，他们还需要输入另外的代码来解锁导弹。而到了指定的发射时间，5组人员同时转动取自保险箱中的发射钥匙，只需要2组人员就可以完成发射。也就是说，即便有3组人员拒绝完成之前的步骤，导弹也依然可以发射。从潜艇上发射导弹就没有多把钥匙一说了，潜艇人员拥有全部发射权利，从这里开始就不能再回头了。从美国总统决定发射核弹到导弹离开发射井，只需要短短的5分钟，而潜艇上的导弹还需要额外的15分钟才能够离开自己的发射管。一旦发射，导弹及其携带的核弹头就不能再被召回了。值得一提的是，尽管自1992年以来，美国从未引爆过核武器，但庞大的核武库仍然维系着这个国家的战略威慑力。特朗普自上台以来，也不止一次地表示，要从质和量2方面扩充、强化美国的核武库。
我们看到，虽然美国总统特朗普已经返回白宫边工作边继续治疗，但是白宫并不安全。据英国《每日邮报》报道说，近日一份泄露的备忘录就显示，白宫的疫情比人们想象的更为严重。据美国全国广播公司 NBC 报道，当地时间10月7号，美国总统特朗普返回椭圆形办公室办公。随后，特朗普在其个人社交账号上发布了一段视频，承诺会将他所接收的新冠病毒治疗药物免费提供给美国民众。We've authorized it. I've authorized it. And if you're in the hospital and you're feeling really bad, I think we're going to work it so that you get them and you're going to get them free. And especially if you're a senior, we're going to get you in there quick. 当地时间10月7号，特朗普的医生肖恩·康利发布了关于特朗普健康状况的最新报告，称总统已经连续4天没有发烧，超过24小时没有症状了，而且自最初住院以来，他一直不需要也没有吸氧，但他提供的其他细节很少。特朗普返回的椭圆形办公室位于白宫西翼。按照美国全国广播公司 NBC 的说法，现在这里犹如鬼城，很多工作人员不是在隔离，就是居家工作。据英国《每日邮报》报道，近日一份泄露的备忘录显示，白宫的疫情比人们想象的更严重。这其中很多感染者的名字并不为人所知，那些被白宫承认的感染者只是少数。白宫疫情引发民众担忧，华盛顿居民开始排队检测，画面中的检测点离白宫仅有几千米的距离。很多来检测的居民担心，最近接连有白宫官员确诊新冠肺炎，这些人可能来过当地商店购物，居民们担心自己可能被传染。He should be the one leading us into being safe, and he's running around showing his face. He should be quarantining. Yeah, he should be quarantining. 据美国约翰斯霍普金斯大学发布的新冠肺炎疫情统计数据显示，截至北京时间10月8号17点23分，美国累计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已经超过755万例，死亡病例超过21万例。据美国媒体报道，目前美国多州的疫情仍呈现上升趋势。欧洲多国的疫情依然严峻，不少国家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新增死亡病例数都出现了明显上升趋势。当地时间10月7号，意大利紧急民防部报告，该国新增新冠确诊病例创下4月16号以来新高，达3678例。据韩联社报道，秋夕假期后，疫情在韩国再度扩散。7号，韩国单日新增确诊人数再达3位数。与此同时，韩国再度传出有隔离人员从隔离点逃跑的事件。据 YTN 电视台报道，逃跑的是一名印尼籍船员，他是在隔离旅馆挖洞逃跑的。当时他的隔离期只剩下5个小时就要期满。他逃跑后，韩国警方3天后掌握他的行踪，把他抓了回来。美国大选辩论放出一句话：中国最大危机来了。美国总统大选辩论。在美国大选正副总统候选人首轮辩论中，新冠疫情是辩论的焦点，是重中之重。围绕这一主题，共和民主两党候选人展开激烈交锋。民主党的拜登、哈里斯炮轰川普政府抗疫不力，导致21万人死亡，并且试图掩盖疫情。川普政府没有在1月28日公布疫情情况，而是到3月才公布。共和党的川普、彭斯则将矛头对准中国，火力全开。新冠造成美国21万民众死亡，贺锦丽称他们知道情况，他们在掩盖什么？在川普、彭斯攻击性语言中，他们各自表达的真实意图让人不寒而栗，感到后怕。川普说了什么？在为今年美国经济受到重挫做出辩护时，川普说：“我们创造了历史上最好的经济，我们将其关闭是因为中国瘟疫，瘟疫进来了，我们将其关闭。这么做是非常艰难的，心理上非常难。”川普说，新冠疫情是中国的错，本不应该发生。他说，关于新冠死亡人数，人们根本不知道中国到底死了多少人。在这里，川普不仅再次说病毒来自中国，而且使用中国病毒这一污名化称谓，甚至把这一称谓改写成中国瘟疫。他由此再次指责来自中国的病毒导致美国的经济活动不得不停顿。川普的中国病毒说，本身就是为追责中国提供法律本源的，所以
他只要在谈及这个问题时，都在使用这个污名化名词的同时，扬言要中国对这场新冠疫情负责。在最近联合国大会上，川普在6分钟的演讲中12次点名中国，强烈攻击北京隐瞒疫情造成病毒在全球蔓延，并宣称我们必须追责把这场瘟疫释放到全球的国家中国，联合国必须让中国对其行动负责。彭斯说了什么？彭斯说了一个关键性问题，回答称中国要为疫情负责，是新冠疫情的罪魁祸首。特朗普对此很不满意，并且已经非常明确地表达了这一点。世卫组织偏袒中国，不让医疗团队进入中国获取病毒信息，直到2月中旬还没有这么做。特朗普会继续对中国强硬。我们希望两国改善关系，同时保证双边平衡，让中国为他们对美国所做的事情负起责任。这里的关键词是中国要为疫情负责，对美国所做的事情负起责任。值得注意的是，彭斯是在主持人提问美国对中国的外交政策是视其为伙伴还是敌人时说出上述讲话的。从彭斯的讲话可以看出，他是把中国视为敌人的。与彭斯的立场不同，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哈里斯则回答称，特朗普政府反对中国，因为让美国失去了生命，失去了工作。但特朗普也让美国失去了在世界上应有的一席之地。美国同盟的领导人对的尊重，甚于超过对美国总统的尊重。千万不要轻视中国要为疫情负责的说法。在美国总统大选政策辩论时公开说出来，既是为了大选造势，更是一种明确的政策宣示。按照川普说到做到的行事风格和他一一兑现竞选承诺的践行，他和彭斯在这次大选的承诺也会实施。联想到此，不禁感到明显的危险来临。如果川普当选，他一定会在疫情问题上追责中国。此前就频频爆出共和党议员提出各种法案，试图从立法废除主权豁免法律入手，为追责中国打开大门。不仅如此，川普呼吁在联合国范围追责中国，更放大了追责范围，即扩大到全球。这是否意味着中方必须要对全世界进行赔偿？所以，一旦美国发起追责，一定会联合相关国家，尤其是西方国家一起追责中国。这才是中国所要面临的最大危机。责编：金子涵。正午60分，静看国际风云，为您扫描汇总一组全球最新资讯。美国政府8号宣布对伊朗18家银行实施制裁，伊朗外长扎里夫当天对美方予以强烈谴责。总台央广记者刘婷婷编辑报道。美国财政部长努姆钦8号在声明中称，制裁伊朗18家主要银行，体现美方对阻止非法使用美元的承诺。根据声明，受制裁方在美国境内或受美方控制的资产将被查封，美国公民不得与其进行交易。此外，在45天过渡期后，任何与受制裁实体进行交易的金融机构和个人将面临次级制裁的风险。扎里夫当天在社交媒体上对美国实施新制裁予以强烈谴责。他说，在新冠疫情期间，美国政府企图摧毁伊朗进口食品、药品的支付通道，这一使民众挨饿的图谋是反人类的罪行。2015年7月，伊朗与美国、英国、法国、俄罗斯、中国和德国达成伊朗核问题全面协议。根据协议，伊朗承诺限制其核计划，国际社会解除对伊制裁。2018年5月，美国单方面退出伊核协议，随后重启并新增了一系列对伊制裁措施。作为回应，伊朗自2019年5月起分阶段终止履行伊核协议部分条款。韩国公平交易委员会8号称，正在对谷歌公司展开反垄断调查。总台驻韩国记者张云报道。谷歌安卓与谷歌商城产品管理部门副总裁萨马特9月29号宣布，从明年10月1号起，通过谷歌应用商城上架的应用，在进行付费下载和数字交易时，必须使用谷歌的支付系统，并将对谷歌商城所有应用的支付交易抽取30%的手续费。谷歌目前仅强制韩国的游戏应用开发商使用谷歌的支付系统，允许其他应用使用自主支付渠道。韩国国内互联网内容开发和初创企业纷纷对谷歌此番改变手续费的政策表示强烈反对。专家们普遍认为，谷歌利用市场垄断地位，强迫开发者使用谷歌支付，
不仅有失公平，而且会对整个产业生态系统造成负面影响。不仅如此，对手续费抽成最终会导致消费者购买应用的价格上升，不仅会对相关行业造成负面影响，还会伤害普通用户的权益。据韩国公平交易委员会委员长赵成旭介绍，目前委员会正在对谷歌宣布的新支付规定进行严格审查。赵成旭说，互联网产业目前存在着不正当竞争，为了维护该产业应有的良性竞争，正在对一些不当竞争行为进行调查。俄罗斯国防部8号表示，俄西部梁赞州军火库爆炸引发的火灾已被扑灭。总台驻俄罗斯记者李俊祥报道。俄罗斯国防部副部长德米特里·布尔加科夫表示，经过对军火库自身及周边区域的灭火，8号晚些时候，军火库爆炸引发的火灾已经被基本扑灭。9号，消防人员还将对该区域进行空中洒水，以避免死灰复燃。根据俄国防部的消息，8号清晨以来，已有12架次伊尔76运输机、118架次米8直升机、9架次米26直升机参与了灭火作业，共向军火库及周边区域洒水1200吨。7号白天，俄西部梁赞州一处居民点附近的草丛发生火灾，大火蔓延到位于该州的军火库，随后引起了剧烈的爆炸。据悉，在爆炸过程中，有超过1600枚炮弹发生爆炸，20多栋建筑物在火灾中受损。此外，爆炸导致16人受伤，其中1名妇女的伤势比较严重。在爆炸过程中，附近居民点的2300余名居民得到疏散。